你家的电冰箱能真正做到保鲜吗？这是我们家的电冰箱，我会盯着家人们是不是有把最重要的鱼肉给放错，因为每一格抽屉里都有专属的温度，毕竟风味纯粹才是美味。多亏 AI 帮忙，每次都记得全家人的使用习惯，可以这样放那样放，买再多也没问题。你看，我的零食一眼就要找得到，当然大家喜欢的肉肉也完美守护。这个也该给我吃一口吧。总之，这台电冰箱是我认证过的，一台为日常而设计的电冰箱。三菱電機